到这个华氏案的后续。好，这个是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主要呢，就是在国民党的部分，他们认为疫情期间，华氏呢，他们跟所谓的打假特工队啦、新闻特工队这些的讯息合作平台合作，说是要澄清不实讯息，但里头呢，却有提到一些包括了 BNT 是大陆来的，这样子让国民党听起来说这才是不实讯息的宣传，所以他们就说了，必须要好好来检讨一下，到底他们跟这些讯息查核平台合作案有没有问题？为什么国民党的立委可以提出这么样的一个案件来检讨？啊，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你华氏的官股占八成啊，所以人家来好好的审视你的预算，其实刚好而已。可问题呢，据说当时啊，华氏的这个总经理庄丰佳呢，他竟然就直接打电话去给国民党团，然后跟他讲说呢，你要是不撤案的话，我们就要开记者会来修理你。这件事情国民党不但跳起来，民进党来看到我们的总召柯建铭也讲话了。昨天呢，双方又再次的为总预算来协商，会前会的时候，柯建铭针对这件事件，他说：“我直接精准公开的讲，刚刚公广的董事长陈玉秀已经有打给我了，庄丰佳是公广董事会任命的，所以呢，要召开董事会之后，他认为这件事情就会有处理。他说话讲到这边很清楚、很明白，这是很善意的回应，庄丰佳留不住了。好，讲是这样讲，但是网友怎么看呢？来看到有的人就讲了，说，哎，其实会不会是因为柯建铭你自己跟华氏有所谓的新仇旧恨呢？因为柯建铭讲，他当初在推地治法的时候，也是被华氏修理得很惨啊，会不会是因为这样，所以最后才不得不走？但也有人说啦，其实免怕啦，庄丰佳所谓的民进党打手没有失业，只有转战，而且可能越来越好。但也有人在讲啦，如果说对立委的态度嚣张就应该要处理的话，那是不是我们的院长也需要被处理一下呢？但民进党人士是怎么样来看这件事情？来看到这位前立委郭正亮，他的讲法是说，其实呢，在国庆日的时候，总统蔡英文讲的是中华民国，但庄丰佳却讲成了幽灵国庆，看起来是他的嘴巴管控的不是太好。而另一位呢，这个是台北市议员王世坚了，他说哈，你要知道华氏官股八成，你领的是公帑，所以不管你喜不喜欢，你被审查啊，本来就是应该的啊。私下情绪管理不好，所以走人刚好而已。那至于我们的赵少康资深媒体人呢，他则认为现在哈，华氏是打人喊救人啦，其实不止华氏，就连公广集团，就连 NCC 都应该要废除。好，整体事件到现在呢，照柯建铭的讲法是庄丰佳留不住了，这件案子一定会处理。但为什么庄丰佳先前态度会这么样的嚣张？其实在政界里头的人来看，他的选择可能是有逻辑的。庄丰佳显然哦是想要选择政治正确的方式，让华氏的预算能够过关。是的，他放弃跟柯建铭协调的方式，而采取跟国民党对决对干的方式，表示出自己是这个勇往直前的这个最勇敢的打手。这是他的一个政治判断。对，他想用这样的方式来做一个这个处理哦。当时我看到这个处理，我就很讶异，说为什么这个一个华氏总经理要干这件事？后来答案就来了，就是第三个层面的问题。原来他跟老柯有仇啊，他跟老柯有仇，那当然庄丰佳就不可能透过这个民进党立法院党团的这个沟通协调，把这件事情压下来，或者是把这个案子给否决掉。但是我觉得老柯也很妙哦，就老柯今天处理庄丰佳，究竟是因为国会尊严，还是因为你跟他有私人恩怨？感觉上就是借力使力了，对嘛，就是你就是逮到机会啦，你就借题发挥而已。如果你真的这么在乎国会这个尊严，老柯你要做的第一件事情，你应该去指责一下苏贞昌吧，要求一下苏贞昌在国会电台备询的时候态度要好一点啊，不能够任意的挑衅攻击立委。然后呢，如果今天民进党真的这么在乎国会尊严，过去发生过很多践踏国会尊严的事情，民进党都当作没看到。所以坦白讲，老柯今天要去处理庄丰佳只有一个理由，就是因为庄丰佳修理他。那庄丰佳为什么要修理他呢？那又牵涉到民进党的内斗问题了。这是民进党长期以来的这个大家所看到的戏码嘛。庄丰佳这个也许在某站在某一个立场，然后反对老柯修地治法，这是民进党最近派系内斗的一个重要的原因。